甜的，然后还有零料，它是冬瓜露，甜甜的。松饼是蜂蜜，那当然因为我点的是蜂蜜松饼。可以看一下它的那种。等下。松饼很脆，很好吃，很热。OK 了吗？好，来现在你。我点的是那个比纳斯培根牛肉蔬菜松饼，然后它里面有培根，然后培根生菜，还有什么肉我不知道。然后我饮料点跟 Joy 一样都是冬瓜，然后松饼吃起来很香，脆脆的。就讲大声点啊你。这自己讲啊，自己讲。这讲重点。是啊。大声。点了冬瓜柠檬。好。非常的冰，甜，酸又好喝。喝一下。好。来换你。阿萨姆红茶拿铁，它的拿铁会很香，然后阿萨姆的味道也很重，蛮好喝。然后明甜的。OK， 好，梁丽，你要录戏吗？喂，头发你来录戏一下。拜托了，马上快点。来看讲话。我喝的是冬瓜柠檬，吃起来酸酸的，甜甜的，有柠檬的味道，有非常清新感觉。清新的感觉。你要录？我不要，你走开。我从你刚刚上来。我没有。来，你录声音就好，录我可爱的小手手。好，噔噔。好恶心啊！纤细的手。很恶心。然后它的被告了。好，我们来拍我们的松饼 ，OK。掉地上，所以某个人跟我说，来看裸体，然后我就掉下去了，这太可怕了。我照着我记得。在我们这外面的人，我已经忘记松饼的味道了，然后拍我的手手。快点，试一下它口味。掉地上怎么吃啊？天哪！好，反正它就是什么？看。他吃的是什么？炼乳。好，因为知道吗？然后再把炼乳，然后放个松饼在里面加在一起，就这样子，非常单调，好不好？不用吧？好嘞，好，我是双飞麦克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是在录这个幕后花絮部分。的第一个部分啊，对，就是姓王的，好像姓黄的，姓黄的。快点，不是要先走了吗？我会放慢动作啊。拍完，那非常感谢他。不客气，我也很高兴啊。谢谢大家。谢谢宝宝，我加你，你这无聊，你都在看我跑臭圈。我看到，啊，就这3集的美食报告，也就是所谓的时尚在这里结束了。